这个男孩在森林拼命奔跑，身后的树叶沙沙作响，似乎有什么东西在追他。他穿过树洞，然后赶紧爬上树梢，企图躲过追杀。但这干枯的树枝突然断裂，小男孩被摔在地上，一只黑豹向他袭来，将他按在身下。原来这只黑豹是男孩的师傅，刚刚只是一场训练而已。就在几年前，父亲带男孩迷了路，一只老虎冲进了山洞，父亲为了保护儿子，被老虎残忍杀害，老虎的脸被火把烧伤。慌乱中并没发现角落里的小男孩，黑豹无意间发现了他，看着走来的黑豹，他不仅不害怕，还把手伸进了黑豹的嘴里。黑豹看他可怜，就把他带回了森林，托付给了狼王抚养。很快小男孩长大了，这一年正是旱季，水源匮乏，所有的动物都到一起喝水。可男孩引起了老虎的注意，因为他的眼睛就是人类所伤，所以发誓一定要宰了他。于是老虎想让狼王交出男孩，狼王一听直接拒绝了他。正好现在是休战期，老虎并没有为难他们，但是放出了狠话，说雨季还会回来。很快雨季来临，狼群召开了紧急会议，为了小丽的安全，狼王决定把她送回人类世界。于是小丽在黑豹的保护下向人类的村庄出发。他们跳过大河，越过悬崖，走着走着，黑豹感觉不对劲儿，他让小丽赶紧逃跑。话音刚落，一只老虎就冲了出来。黑豹努力和老虎搏斗，为男孩争取时间，但很快就被老虎拍晕。小丽拼命逃跑，眼看就要被老虎追上。危机时刻，一群野牛跑过，将老虎撞倒在地，而小丽趁机抓住牛角，跟随牛群逃离了这里。随后他来到了森林深处，但他不知道更大的危险正在等着他。男孩发现一张巨大的蛇皮，好奇的他举起来打量，完全不知道危险就要来临。他在树上摘了些果子，就坐在一旁吃了起来，但果子被狸猫偷走，气得他一直追到树上。突然一条大蛇出现，对着小丽几番言语后，很快就被大蛇迷惑。只见大蛇慢慢靠近，就在准备吃掉他的时候，突然一头棕熊出现，他把男孩救了下来，并把他带回了山洞。为了报答棕熊的救命之恩，小丽决定帮他取下悬崖上的蜂蜜。他利用藤蔓慢慢下降，用树枝击打蜂巢，这操作看懵了下面的熊大，接着一脚踹下了大块蜂蜜。从此他和棕熊成了好朋友，他们一起洗澡，一起唱歌，还每天用工具采摘蜂蜜，小日子过得非常快乐。直到黑豹找到他们，小丽特别开心，她向黑豹展示一山洞的蜂蜜。可黑豹担心小丽的安全，告诉她明天早上就把你送回人类的村庄。到了晚上，男孩被奇怪的声音吵醒，原来是一群大象在求救。他走进象群一看，一头小象掉进了坑里，小丽用人类的方法将小象拉了上来。棕熊劝说黑豹让小丽留下来，但黑豹却告诉他，狼王已经被老虎杀死了。原来小丽走后，老虎袭击了狼群，他把狼王扔下了悬崖。棕熊知道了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和小丽说了些违心的话。他告诉小丽，其实自己一直是在利用你，现在的蜂蜜足够了，快回你的人类村庄吧。听完这些话，小丽生气地离开了。这个男孩正在树上生闷气，突然一双手抓住了他。这一幕正好被棕熊和黑豹看到，他们一路追赶，猴群们将他带到了一座人类的遗迹。黑暗中，一只巨猿露出头来，他让小丽给他制造火焰，因为有了火焰就能统治整个森林。可小丽从小在森林长大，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火，于是直接拒绝了巨猿。巨猿听完瞬间变脸。这时大棕熊走了进来，吸引了所有猴子的注意力。黑豹给小丽使了个眼色，他们想趁机逃跑，但不小心被一只小猴子发现。巨猿怒了，决定亲自出马。他的动作非常灵活，瞬间就拦住了小丽的去路，并将狼王被害的消息告诉了他。小丽悲痛欲绝，为了给狼王报仇，他必须好好活着。在一场激烈的战斗后，巨猿被坍塌的遗迹死死压住。小丽知道老虎的实力，只有利用火才能彻底打败他。于是男孩从村庄偷来火把，返回森林去寻找老虎，但不小心就把森林给点着了。而老虎为了干掉小丽，不惜和整个森林为敌。眼看黑豹就要玩完，小丽冲进燃烧的森林，老虎也紧随其后的追了上去。小丽赶紧设好陷阱，然后顺着树枝慢慢移动。就在老虎扑过来的一瞬间，她赶紧利用藤蔓逃跑，而老虎发现上当，已为时已晚。
直接掉进了火海之中。就这样，小丽终于报仇了。这时，大象把树推倒，用来阻断河流，河流的水从另一边流出，瞬间扑灭了大火，森林终于恢复了平静。小丽也得到了所有动物的认可。森林就像社会，黑豹是导师，棕熊是朋友，老虎是坏人。希望你可以在森林中不迷失方向，并可以实现自我的价值。好了，我是小驴，咱们下期再见。